Part Two， 来到了未知之境，蛮荒之地啊，已经不在可爱的地方。学姐，有什么话想对爸妈讲的吗？学姐会游泳吗？学姐？我不会游泳，但是你们都会游泳吧？你一定会。那我会。可是跟你没什么关系耶。对，我会游跟你会不会游这件事没什么关系啊。那这样子，我在这边做什么？我跟你讲，民权有你有救生员执照，你有救生员执照啊？那你知道怎么救溺水人？就是我会把那个自拍棒伸长一点，对，把它拉回来，然后录麦克风给他说，有什么话想对爸妈讲吗？赶快讲这样子。这样好不好？救生员就是救生优于对，岸上救生优于下水。是。道理啦。救生员应该是要潜到他下面，然后把他的脚立起来，对不对？对吧？要往右边吗？徒手救生的话，就是好，他的扣住他的人在扣住他的头，对不对？对。好，就指挥一下。太这么远啊！船长，你确定是对的吗？船长这样有点远。没关系啦。学姐想要结束了，是不是？啊，我刚刚不是问你说你有什么话想对家人说吗？好，学姐害羞，来，我来帮学姐讲好了。应该不是害羞，是害怕。对啊，好。爸爸妈妈，我爱你们，对，永远爱你们。好，我刚刚代替学姐讲完了，对。我觉得应该是往那边。可是都没有船呢，旁边都没有船呢。没关系，我们开过去看看。如果说没有，我们再转。OK。那一个地方，那个树那边应该是一条小道，因为它这条道是很大。哦。这边有一个树林嘛，我想是那一个，所以我们是往这个方向没错，因为那边有一个有点凹进去的地方。你这样好像在指那个藏宝图哎，Jack Sparrow。Yes， 没错。Jack 红。Jack 红。Follow me。有像。哦，救生员哦，救生员的课可以再上一下。好，救生员的话，如果说这个人在这边浮啊，你要救他，你就是要从他下面潜下去，不能看到你的时候，你不能够直接去 approach 他，因为他紧张会抓住你，对不对？他抓住你，他两个一起死，所以你必须要这样子，看到他好，我要救他就潜下去，然后潜到这边之后，从后面扒住他这个死人头，扒住他这个死人头，然后让他不能够，他抓不到你。哦，对，然后你把他的头抬起来，先打断他的手脚，挑断手筋，你要把他的死人头扒起来，但是他手握不到你，然后你从后面这样拖着他往前游。哦，对，我大概有听说过，专业。这样讲完好，听起来安心了。你有安心了吗？因为我们3个人都会游泳，我们刚刚现学现卖，就挑断手筋而已嘛，还好。对啊，挑断你的手脚筋，然后再拖住你的死人头。听起来好安心哦。对。哇，这个影片太有价值了，对，兼具娱乐还有教学，对，然后还有对爸妈的感性告白，对，好，我们最后有什么话要对陈怡佳讲？又对陈怡佳讲，我跟你讲3次了，超好玩的。哦，超好玩的，超好玩的，对，陈怡佳你没来，真的要来。我想你这辈子就是有留下这遗憾了，对，真的，对。他可能看完这段觉得。有吗？我没有遗憾。可以找那个啦，公民老师一起来。对了，你找公民老师来嘛，对。然后先确定公民老师会游泳，因为我是觉得你应该不会游。他会游你家会游吗？华旗找他跟美玉去游泳。真的 ？OK。那宜家我觉得你可以来，对。
紧张喽，紧张喽。像一个住家、啊，对，或者是不是这边就那边。好，现在那边没入口，那可能那边。Jack 红带我冒险。Follow me。Follow me。哎，那个我手机快没电了。对。